我这出水芙蓉淡如白河妆，在这般梨花带雨，他见了定然会心生怜惜吧？哦，懂了，这出叫风流妹夫俏姨子。这两老自己都是些什么乱七八糟的？我待你如命奴赵云，你却为了沈燕青，藏匿敌国密令于相府，还诬陷我叛国，害我谢师满门被屠。你就这么爱他，爱他要我全族陪葬？不是的，罪臣谢晋，意图谋反，通敌叛国，证据确凿。大理寺少卿沈燕青奉旨捉拿，违抗者，格杀勿论。别杀我！主人皆死于我手，这一剑是你我夫妻一场，送你去地下与他们团聚。还好是做梦，差点以为真被捅死了。友情提示：宿主再不完成主线任务，将无法避开原著中侯福二小姐陆昭云被原著大反派谢晋灭门惨死的既定结局。哎呦，真的求求了，别再让我做这个噩梦了！吹成炮灰就算了，还天天梦到被捅，这谁顶得住啊？小姐，百花楼到了，目标对象谢晋此刻正在百花楼中，请宿主立刻按照舔狗人设行动，尽己所能恶心他，刷满厌恶值即可安全返回现实，失败则永困于此，并重复梦中死亡结局。谢相上任不过半年啊，外平藩乱，内治外戚，手段了得呀！这般权倾朝野，陛下有疑中之急，咱们若不早日示好，他日恐无立足之地。这不是整天舔着脸纠缠谢相的那位侯福二小姐吗？还真是阴魂不散，居然追到这种地方来，自取其辱。怕不是看心上人寻欢，嫉妒的发疯了吧？大人，这是昭云特意为您寻来的雄姿英发补肾丹，有了它，保您今晚。扔出去。大人别赶昭云走，到时候您力竭了，昭云还能在后面推你一把呀！哦，可恶的谢晋！要不是为了任务，谁给你当舔狗？这任务谁爱做谁做。检测到宿主消极应对舔狗任务，即将实施痛决惩罚。当的就是舔狗，只要他足够厌恶我，就一定不会娶我，那我也就不用跟着他一起被灭门了。等等，帮我查查现在谢晋对我的厌恶值是多少？当前厌恶值0。我就不信了，大人，我错了。你何错之有啊？爱你，我不知所措。原著设定谢晋一向高冷，最讨厌这种没脸没皮的倒踢，姐这下算是撞到他的枪口上了。你说什么？我说爱你，我死了，狗子快放开我！莫非我听到的那句是他的心声？这狗贼不是才中毒吗？哪来这么大的牛气？我中毒一事从未告诉旁人，他是如何知晓的？大人，以我有妻夫之谦，可要对昭云负责呀！真是，昭云愿意嫁给大人，哪怕是做妾，可无尽的求求我，不知廉耻。好，那便择日成婚。不行，不好意思啊，我开玩笑的。完了，我就不该随妾，
真嫁给他，不就是走上梦中老路了吗？到时候不仅我死，侯府也要被灭门啊！梦中老路，侯府灭门，此你心生甚是不安，需留在身边查探清楚。怎么，不愿嫁与本相？当然不愿意啊！你仇家遍地，三天两头一次，我嫁你岂不是随时陪葬？所以，他晚日讨好到的满城风雨，竟是在戏弄本相。而且你是最终要被株连九族的大反派哦！我嫁你，岂不是整个侯府都要被无辜牵连？株连九族，难道这就是我的未来？并非是朝云不悦，只是朝云尚未学习为人妻之道。无妨，本相教你。我擦，这死变态！本相这就回去准备聘礼，3日后迎你进门。舔狗舔到最后，不应该一无所有吗？皇头救命啊！我舔出了个灭门直通车！说他心生真可遇之人，我欲谋死局，必须将他掌控在手，物尽其用。听说了吗？谢相今日要向侯府道歉。这么好东西，侯府早就落败，竟然还能攀上这门亲戚，也不知陆家那2位小姐里，究竟是哪位有这般福气，能得谢相青睐？多好呀！定是陆家大小姐陆清雪呀，她端庄贤良，是名震京城的贵女，不像她的妹妹，虽是嫡出，却整日疯疯癫癫，哪能入相爷的眼？想不到有朝一日，你日思夜想的心上人，马上就要娶我为妻了。如此大事，怎么不见朝云？兴许是在被子里哭吧。哎呀，相爷大人！陆清雪见过大人，日后清雪定会好好服侍大人，为大人打理好府内院外，绝对不会让大人烦心的。大小姐对未来妹夫这般殷切，恐惹人非议。妹夫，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相爷今日正是为求娶贵府2小姐。不可能，相爷要娶的怎么会是陆朝云那个疯子？大人，京城谁不知，舍妹言行无状，整日疯疯癫癫的，您娶了她，一定会扰了您清誉，非您良配啊！本相要娶谁，还轮得到你过问不成？相爷，老臣这便去叫小女前来。老爷，不好了！怎么了？2小姐不见了！什么？站住！有搜，务必要找到人。好死chết了！宿主，逃婚将极大可能导致任务失败，重复死亡结局。你懂什么？这叫战略性转移。只要不结婚，就从根本上避免了灭门惨案。夫人，别跑，快追！夫人在那儿，快追！夫人，夫人，夫人别跑了！这不是把谢剑拉下马的原书男主沈梦清吗？还有主角光环，说不定能救我于水火。陆朝云，你不与我完婚，原是在此处私会他人。误会，我和他纯属偶遇。既是误会，还不上来？孔子脸色好难看，他不会现在就想杀了我吧？姑娘别怕，我是御史大夫沈燕青，若有冤屈，本官自会为你做主。不愧是原书男主，这么勇敢和正义。你说说，怎会有如此之事？真是不可取了。本相与夫人两情相悦，何来冤屈？夫人，你说是不是？
是。这姑娘分明是受你胁迫，当朝宰相滥用职权，强抢民女。我身负监察百官之责，怎会坐视不理？谢相强逼民女，沈大人不畏强权，实乃清官呀！朝廷有此明官，是百姓之福啊！沈大人这是指控本相强抢民女吗？看清楚，这是陛下亲笔赐婚，你煽动民意，诬陷当朝宰相，该当何罪？是石某失职。既如此，此事作罢。作罢。沈大人说的倒是轻巧。是沈某唐突，还请谢相念在我们同僚之意，海涵。你身为御史大夫，若本相轻易饶恕，若日后你再用此等卑劣手段构陷忠良，岂不是成为本相之过？那你想如何？13是，将沈燕青今日所举如实禀明圣上，务必请他斟酌沈大人是否能够继续胜任御史之职。是，谢谢你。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正式亲人呢。他倒是替别人打抱不平上。完了，这下跑不掉了。难道真的要走上梦里的老路？不行，我得想办法让他主动悔婚。那个，你要是实在不喜欢我，这婚约我们去求陛下，求他收回成命。你可千万别勉强。你似乎很怕与我成婚。哪有？我那是怕耽误您的锦绣前程。我这种这种女人，哪里配得上您啊？而且算命的说了，我命亡，你娶回家不吉利的。他如此恐惧成婚，先前又一再提起株连九族灭族之事，莫非这桩婚姻便是祸端之事？既然如此，更需将他放在身边看个分明。此事已定，不必在意。人是我行我素的大反派。说起来，沈御史人正直又俊气，可惜为了帮我前程尽毁，狗贼实在显眼手段。有眼无珠的带我。真的吗？该不会是如意堂的哪位郎君？因为我太久没去看他了吧？我最近忙着舔着狗贼，实在太久没去了。快帮帮郎君和腹肌的伤感。我怎么了？厌恶值加99。啥也没干啊，他怎么莫名其妙就讨厌我？难道舔狗人设现在才起作用？温暖之下，我能听见他的心声。本相看你方才似乎很关心沈月清啊。不是，我的情绪那么挂脸吗？大人冤枉，昭云心里只有大人一个人，怎么会心疼别家男子？大人这般猜度，真叫人心寒。钟情于我，那本相今日上门提亲时，怎么不见你踪影？原来是因为这个啊！我那是太高兴了，想去酒楼喝2盅，一时忘记了大人上门的时辰。最好如此。明日一早花轿会准时出现在陆家门口，可别让本相再等。完了，姐这下是真没招了，硬刚不过，跑路失败，难道真的要等着过门啊？然后注定被剧情杀？宿主，消极应对等同于任务失败。那可是御赐的婚约，我能怎么办？检测到澄清剧情点比原著提前3个月。对啊，谢晋为什么这么快就要娶我？原著里是等他权倾朝野之后，陆爹为了讨好他，才把女儿送给他。这算不算是剧情出 bug 了？系统评估与目标澄清后，实现超高频率近距离接触，厌恶值获取效率将提升500%，刷满数值即可申请和离，同样能改变宿主命运。意思就是，
只要我在婚后不断作死，让他在真正剧情杀之前忍无可忍了，把我给休了，不仅不用死，还能完成任务，提前回家，妙啊！迟迟不出来，他又在耍什么花？大人，夫人他又怎么了？夫人他来了。来，小心点，都轻拿轻放啊！陆昭云，这又是做什么？办嫁妆啊！你看，这个验毒的银碗，还有这个太医院特供的百毒解药套餐，还有这个防暗箭的小盾牌，都是好东西。你又发什么癫啊？拿这些破烂当嫁妆，存心丢相爷的脸是不是？谢晋仇家这么多，我不谨慎点，一不小心死了怎么办？夫君平日里在官场上树敌颇多，妾身备下这些，也是为了护夫君周全。云儿，这些东西确实上我的台面，相爷平日里是看惯了奇珍异宝的，怎么可能收下。你这里面穿的什么？铁甲，天山冰蚕丝混精铁线，刀枪不入。你好端端的穿这个做什么？这大婚之日，人多眼杂的，若有歹人行刺，昭云也好护着夫君。重点是防着他将来屠戮。这真是贪生怕死。吉时已到，新娘请上轿。糟糕了，穿的太多，有点活动不开啊！听说谢相平日里素来冷酷，没想到对新娘子这么体贴，当着外人都这般甜蜜，不知道在私底下有多火热呢。没想到这狗贼还真有架子，就是不知道那方面能力怎么样。不知道那狗贼那方面能力怎么样？无子不行，他常年留恋烟花之地，身体早被掏空了。刚才肯定是硬撑，男人嘛，越缺什么就越爱炫耀什么，越不行越急着证明自己有力气。我去青楼只会掩人耳目，是你们脑袋里想什么乱七八糟？不过不行也好，省得搞出一堆孩子来分家产。等我当了相府夫人，家底肯定更猛。到时候我就去如意堂，一次性连8个小郎君。反正他谢晋迟早要被抄家灭族，这些钱最后也是变成公家钱，不如我先替他花个痛快。陆昭云，怎么了？厌恶值加199。好啊，厌恶值终于又涨了。相爷还没拜堂呢，怎么可成这样？就连拜堂也等不及。看相爷这架势，夫人今晚怕是有的受了。你要干什么？今日是我俩大婚，今晚本相自然与你洞房。强民女，这狗贼是真变态啊！一边厌恶，一边还要说我。强民女，夫人怕不是忘了，如今你我已是夫妻。我才有刺客！英雄救美！我就知道这狗贼没什么好心。幸亏解穿了软甲。轻一点嘛！丞相和夫人真是太激烈了吧！大白天的，可真叫人害臊。
折抢的，花了我1年的零花钱，这一次就给他疯。少爷，婚宴宾客们都到了，正等着您和夫人出去呢。知道了。这位就是谢相夫人的姐姐吧？早传闻侯府大小姐美若天仙，没想到今日一见，更觉惊为天人。瞧这未施之粉，应是怕抢了妹妹风头吧？虽是庶女，哎呀，你说却如此气人，太好了！侯府真是教养有方。百花楼的清水芙蓉妆，一般人果然看不出来。待会儿只要那疯丫头日常疯癫出丑，相爷对比之下，岂能不对我倾心？说不定明天就把昭云休了。来，哟，人来了，到时候承继夫人的位置，可就是我的了。这哪里是什么宴会，明明是仇家联欢晚会。户部有事，表面上对狗贼毕恭毕敬，实际早就计划着要弹劾他。工部营膳司主事，整天围着谢晋溜须拍马，背地里却盯着他经手的工程，一门心思研究怎么揪出纰漏。还有他，未来全都是谢晋的仇家。厌恶值减999，我怎么回事？厌恶值不涨就算了，怎么突然还哐哐降低呀？昭云，你打小就疯疯癫癫的，就你这野性子，姐姐还以为你要赖在家里一辈子嫁不出去呢。如今能嫁给谢相，姐姐还真是欣慰不已。公主，一看就不安好心。我这出水芙蓉淡如白荷妆，在这般梨花带雨，她见了必然会心生怜惜吧？哦，懂了，这出叫风流妹夫俏姨子。这两个自己都是些什么乱七八糟的？谢相，我这妹妹向来疯疯癫癫的，日后还请您严加管教。这杯酒，清雪敬你。最怕空气突然凝固。警告：厌恶值异常，已跌破负值，触发紧急任务，为目标对象挡酒，立即执行。什么情况？厌恶值不但不涨，还跌穿了！不懂你这数据崩盘了吧？夫君明日还有公务，这酒我替他喝。怎么没人告诉我，这酒这么烈？陆昭云，胸肌，好大的胸肌！我轻扛宿命的床，好香啊！如意堂培训真是越来越敷衍了。如此笨手笨脚的郎君也能上岗？陆昭云，你把本相当做……这么僵硬，怎么伺候人？让我独门秘制的瘫软散，给你松松筋骨。如此绝色的郎君，我还是第一次见。陆昭云，你看清楚，本相到底是谁？如意堂的头牌，简直无可救药。脸蛋倒是顶级，就是不知道身材。你想做什么？做什么？当然是做我爱做的事。放肆！夫君的手感真不错。相爷，你没事吧？胡事！相爷兄弟没事吧？要不要属下进来看看？滚！陆昭云，你若还有这条狗命，
立刻从本相身上下来！小嘴叽里咕噜说什么呢？给我亲一个！不知死活，陆兆云，你明日跟本相等着，我定饶不了你。这狗贼怎么袒胸露乳的？这也太影响风化了吧！不见你显得是，你这昨晚不会占我便宜了吧？一看就是个会乘人之危的伪君子。自讨诛罪，昨夜心惊如飞雷的不只是谁。他为什么不理我？难道我们真那个了？我们真那个？什么都不记得了。第一次毫无体验感，伟大。第一次，那他口中如意堂的郎君又是怎么回事？你还打算压在本相身上多久？我早知道他不行，没想到这么差劲，居然一晚上就被炸成这样。陆兆云，你相爷夫人不好了，老夫人她上吊了。这老夫人应该就是谢晋的养母。原著中，谢晋的生父战死沙场，生母也因此抑郁而亡。谢老爷为了讨好先皇，收养了年幼的谢晋，可他们却从没有真心待过他，而是拿他当成全家的喜欢。他竟然这底细都知晓。来了来了，夫人啊！我复活了！夫人，别做傻事呀！夫人，夫人，你快下来，那危险！自说钱喝补汤。哦，我懂了，应该是经典的一哭二闹三上吊。静儿，你长大了，母亲老了，不中用了，你也不需要母亲了，我也不碍你的眼了，我这就自行了断。母亲这是说的什么话？我原想着，你虽不是我亲生的，可我和老爷这些年都打心眼里心疼你。老爷不在，我这个做母亲的总要替你操持周全，不是？可你连婚事也不告知我一声，一声不吭便娶了妻。现在满京城的贵妇们都在笑话我，说我这个当家主母真是当得窝囊，连个体面都守不住。叽里咕噜说了一堆，就是想争这掌家之权。既如此，我便把这掌权之位交出来，交给你这心腹打理吧。我也好干干净净的离开，省得碍你们的眼啊！也最犯默契的。救命！救命！任务值减99，赶紧！难不成他自己也想出来？快！你这个贱妇，居然敢公然谋害自己的婆婆，如此恶毒，怎配做这当家主母？今日我便替静儿好好管教管教你。方才不是母亲之意寻死吗？
谢晋，你想对我母亲做什么？母亲为谢家操劳多年，你竟能纵容心腹如此羞辱她。父亲说的没错，你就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你早上去茅房用膳了，嘴这么臭。新嫂嫂好利的嘴，这才入门第2天，就这么迫不及待想立威了吗？立威？推着你们，我怕我胜之不武。我不过是看不惯有人睁眼说瞎话罢了。你说谁睁眼说瞎话？那当然是你呗。你哥哥在朝廷当差，替谢家挣下这泼天的富贵，养活你们这一大家子的吃穿用度。你们不感恩戴德就算了，还反咬一口。论白眼狼，你们简直就是卧龙凤雏，绝配。我为什么要替谢晋出头？算了，反派归反派，也轮不到这里好欺负。你血口喷人！怎么了？被说中了？破防了？朝云啊，你想要立祖母之威，夺掌家之权，母亲从了你便是，何苦诬陷你小弟？他还只是个孩子呀。孩子？你是说这个在外面欠了8000两赌债，就等着他母亲挪用家底为他擦屁股的人，还只是个孩子？赌债？你胡说八道什么？母亲今日演这出大戏，不就是怕我回家查账，发现您挪用公款去填补您宝贝儿子的赌债窟窿？怎么，敢做不敢当？跟我斗，姐可是手握巨斧的。还有何话可说？大哥，我跪下！大哥，我也是想赚点钱为家里分忧，谁知道运气差输了几把。母亲不告诉你，她怕影响家里和睦，她不是故意瞒着你的。都怪这个女人，刚进门就搬弄是非，影响我们血亲，你究竟是何居心？我的夫人，也轮得到你指债。狗贼护短的样子还挺绅士。你若再敢对她不敬，现在就卷铺盖给我滚出相府！大哥，我错了，求你不要赶我出去。是啊，静儿，李小弟这次啊，真的知道错了，你就原谅他这一次啊。库房的钥匙和账本，我这就交出来。即日起，断掉二公子所有月例用途，府中一应事务均由夫人定夺。是。娘，怎么办呀？我还在外面欠了一大堆赌债呢。乖，别怕，你才是你父亲的亲孩子。等他游历归来，我一定让他给你做主啊！失策，本小为是舔狗人设，耍点厌味，才日日来伴读。结果没想到他居然每天熬这么晚，害得我天天跟着他遭罪。这些时日看下来，他好像也没那么坏。折子里批的都是为民请命的实事，骂名却让他一个人背。世人皆骂我是奸臣，唯独你懂我几分，竟然还为我出头。虽取你并非出于真心，却有几分意外之喜。警告：目标人物对宿主排斥度降低，厌恶值发生剧烈负向波动，当前进度减50%，剧情修正力减弱，触发电击惩罚。一觉睡醒，负50%，天塌了！这不是能不能完成任务的问题，这是谢晋要联合系统灭我的口啊！常规方法太慢，必须得下猛药。对一个位高权重的男人来说，
最能激怒他，又不会被立刻杀掉的方法是，当然是在外面沾花惹草。小云云，你终于来了，人家盼你盼得好辛苦哦。你这么久不来，奴家还以为你不要我们了呢。不哭，我这不是来了吗？你没来的这段时间，奴家想你，都想的吃不好睡不好，都有些消瘦了呢。不信，你摸摸。哎呦，这小可怜还真是。陆朝云，结婚就给你戴绿帽，这你能忍？狠狠的任务他，别离戏。小云云还带朋友前来，怎么不提前知会一声？还是一个长得如此精巧的弟弟呢？怎么了？他是我夫君。你说他是那个心狠手辣、嗜血成性的奸相谢晋？他不太舒服，我们带他去看大夫。那我也跟去看看。站住！夫君，您千万别误会，我今天来这里就只是想视察一下京城的娱乐产业，为咱们相府日后拓展产业打些底子。事到如今，你还在狡辩？那不是谢相和新娶的夫人吗？怎么会在这种地方争执啊？这还用说，肯定是新夫人来找快活，被谢相抓了现行。可他们才新婚不久，这应该是如胶似漆的时候，怎么会？我看肯定是谢相力不从心，无法满足夫人的需要。你自言无知，给我上帽！夫君想要做什么？你不是说本相不行吗？那本相今日就让你看看，我到底行不行？不对，是你都不长厌恶值，你还是男人吗？萧爷，不好了，出事了！相爷门前竖成牌，吱呀伸进宫墙来。路过阿婆抬头看，阴盖遮过宫里台。阴盖遮过宫里台，这不是在暗讽谢晋功高盖主吗？这是原著里有名的童谣讽正案。童谣讽正案，这是沈燕青联合靖王，借童谣散播舆论，暗示谢晋功高盖主，已成重义，好催促皇上对他下手。沈燕青，上次把他抵不关后，没多久又恢复了原职，我也没时间关照了。这次怎么和靖王搅和在一起？再过2天，这首童谣就会传到皇上的耳朵里，群臣纷纷上书弹劾。再过不了多久，这狗贼的正途就要走下坡路了。去靖王府。他怎么知道？你也去。啊？沈燕青，本王果然没有看错你，此计甚妙，定能打得那个谢晋一个措手不及。不出3日，让谢晋定失圣心。此计若成，本王定然亲手割下那狂悖之徒的狗头，当酒蘸，来盛庆功酒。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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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靖王这是想用谁的首级盛酒啊？谢相，您怎么来了？本相
与内子路过王府，听闻府内热闹，像是有喜事，特来同贺。谢相误会了，只是平常聚会，并无其他。是吗？是。既是聚会，本相也想加入，殿下不会介意？哈哈，谢相竟有如此雅兴，本王高兴都还来不及，怎会介意呢？谢相快坐。那便继续吧。狗贼，这前腰有点过长哎。停！停！这丝竹虽妙，未免单调。本相今日新得一首童谣，颇有意思，不如以此填词助兴如何？谢相恕罪啊！王爷，你自可归他。靖王殿下何罪之有啊？谢相，小王不该提起奸人谗言，散布谣言，污蔑谢相。奸人是指？你这狗东西，还不过来跪下！还请谢相恕罪。不是吧？男主哥这就跪了？沈大人官复原职的椅子还没坐热，这是着急换把凉快的。完了，狗贼，你这是精准踩来拉仇恨了。他可是有主角光环的天命之子，小心后期被他反杀。身为言官，不思报国，反专营党争，沈大人是当真不怕死吗？谢相明鉴，是靖王说您权倾朝野，恐非社稷之福，命下官想办法让您暂避锋芒，是下官一时糊涂。卖队友卖得这么丝滑，不愧是男主哥，能屈能伸。这般手术两端，在他眼里尽是优点，真是引狼心霞。厌恶值加999，涨了，终于等到你，还好我没放弃。你狗东西，你敢污蔑本王！谢相，你可千万不能听信了他的胡言呐！是这狗东西在污蔑我！你们一个指控，一个喊冤，本相实在难辨真伪。罢了，那便交给圣上裁断。我不是，说不太对了，反派怎么把主角团一锅端了？这剧情走向怎么跟原著剧情不太一样？哪里出 bug 了？谢相，狗东西，这事要是闹到御前，本王定会被重重责罚。都是你这狗东西出的馊主意，我老子打死你！打死你！你个荡妇，竟然在外面豢养灭首，辱我谢氏门风！今天我代替静儿休了你。看在侯府的面子上，你签了这和离书，否则一纸休书，让天命扫地。签就签，谁稀罕待在这刺客打卡圣地？就是以后发厌恶值没那么方便。也不知道这古代离婚财产怎么分割，总不能让我白天这么久。快签，等涨价钱回来，我就有银子给富儿还赌债了。不准签。也是，这个贱妇背叛了你，和你太便宜他了，就应该一纸休书，让他自己滚出去。父亲误会了，我并无休妻之意。这世上好女人有的是啊，日后再让你母亲给你相看一个。我谢晋此生只认昭云一人为妻。他说这话是什么意思？他不会是爱上我了吧？那我的任务怎么办？自作多情。你这荡妇，给静儿灌了什么迷魂汤，让她如此偏袒于你？请父亲慎言，若你们实在容不下昭云，儿子
便只能带他出去自立门户。自立门户，整个谢家现在可全靠他了呀！他走，我们不都得饿死了？也是啊，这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呀？可是老爷，闭嘴！这老登是被夺舍了吗？怎么跟刚刚完全是两副面孔？今日之事就此作罢，往后你就安心做你的丞相夫人吧。啊！我去，你老婆去找小郎君哎，这就原谅了？你反派的尊严呢？本相还有公务要忙，你就先自我反省吧。要论之前啊，咱们相爷是这个。谁能想到朝堂上杀伐果断的相爷，是个能忍夫人红杏出墙的痴情种？完了完了，这下全完了！他肯定是爱惨我了，这家烟雾汁还怎么刷呀？谢晋，你真是饿了，连我这样的舔狗都吃得下去。今天我叫你来，是跟你商量一下进儿纳妾的事儿。纳妾，这是好事啊！正好借此机会让狗贼移情别恋，等他心里有了新欢，我这个旧爱再凑上去对他献殷勤，他肯定会对我感到厌烦，到时候厌恶值肯定能刷爆。怎么答应这么爽利？外界传闻他脑子正正，看来确实是如此。啊，母亲可有合适的妾室人选？你同父异母的姐姐陆清雪，贤良淑德是出了名的，不如就让她来与你作伴，如何？陆清雪，巴山楚水凄凉地，宜修竟是我自己。不过也好，知根知底。那择日不如撞日，不如今天就把姐姐迎进府吧。妾身已经迫不及待要为相爷添一位可心的人伺候了。哈哈哈！蠢货，还不知道吧？我和陆清雪她娘当年可是一个师傅教出来的扬州兽王。当年我们一起学的让男人宠妾灭妻的本事，他早就手把手全交给清雪。到时候他进门，你这主母之位坐不稳，张家的权柄可不就又回到我手里了？哎呦，瞧瞧这身段和脸蛋，全京城啊都找不到第二个。要是再用些手段争走陆昭云的宠爱，根本不是什么难事儿。只是那陆昭云向来最会玩弄男人心术，我就怕他算什么东西？当年我和你娘对付的那可是母家最有钱最有势的正妻，他们最后不照样都落得个宠妾灭妻的下场？她一个初出茅庐的小丫头，难道我们还能栽在她手里不成？说这么好的牌也不早点拿出来，害得我担心再也刷不了厌恶值了。算了，不计较那些了，接下来就看我怎么给你们助攻的。夫人这是在干什么呀？早听传闻说咱们夫人这儿有点问题啊。喂，你俩说人坏话能不能背点人啊？待会儿谢相见了我这女羊，再尝着我亲手做的点心，一定会忍不住动心的。谢相，谢相，你怎么在这里？谢相还不知道吗？夫人已经允我入府，以妾室的身份伴您左右。昭云这个人又在耍什么花招？相爷处理公务辛苦了，这是妾身亲手做的。大小姐收起这副姿态，本相不会接受除了昭云以外的任何女人。你若是还不听劝，本相可碎了不少痴心妄想的厌恶值加199。不对，
厌恶值果然增加了，我再加把劲儿。少云。去哪儿？妾身去追二夫人回来。二夫人，你之前对本相不是痴迷的紧吗？现在怎么舍得给本相纳妾啊？妾身原不是自愿，只是前些日子找太医诊治，查出不孕。妾身身为相府主母，若是不能为相爷和子嗣考虑，往后还有何脸面留在相府？不孕？不试试，怎么知道自己能不能孕？走，跟我回房去。不行！妾身近日身体不适，要不改日吧。现在若没别的事，妾身就先告退了。逛青楼纳妾装病，为了刷那什么硬物值，你倒是花样百出。好一个有心机的狐妹子，三两下就把相爷的注意力都吸引走了。你撒气有什么用？当务之急就是赶紧拿下相爷的心。对呀，再过2天我的赌债就到期了。我若再拿不到钱，他们可是要我命的。事到如今，只能用最直截了当的法子。我这儿还有一剂良方，只要生米煮成熟饭，到时候还怕谢晋他不认账吗？夫人不好了，天塌了！二夫人这几日3餐顿顿都在吃木瓜、猪蹄和豆浆，一顿不落，那很能吃了。不是啊，夫人，这些东西，这些都是能让女人那个的。哪个？丰胸的。哦，这是准备走实力派路线了。二夫人指不定是想通过这个勾住相爷呢。夫人可得早做准备啊！准备，必须得准备，必须通知二夫人，今晚伺候相爷沐浴。我去给他们加点猛药。啊？哦，下药手段是老套了点儿，为了厌恶值，豁出去。春药致死的量。今晚进了这池子的人都得血脉喷张。看不见我！自己出来，还是本相亲自请你出来？夫君怎么知道妾身在这儿？我是你夫君，自然是这世界上最了解你的人。这是在说情话吗？怎么感觉这么让人害怕？还愣着做什么？还不过来伺候本相沐浴？一天天好事不干，是把人当成什么？我去，狗贼身材真这么好，如意
管到头牌，简直不相上下。这竟敢让我与那些隐忍对比，去试试水温。怎么事？你说呢？啊，妾身最近忙于管家，已经1周没洗澡了，浑身都是汗味，这要是下去了，会脏了你的浴汤的。要不，妾身去找二夫人来帮你试。本相让你试便试，这么着急推去，莫非这水里加了什么东西？夫君真会说笑，水里能有什么？心跳也好快，这狗贼今天怎么格外晕人？检测到宿主对目标人物产生正向情感波动，与任务核心冲突，施加头痛惩戒。心动一下都不行，彤彤，你是戒过毒吗？我相爷见了我这身打，定会情难自抑。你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废物，连陆昭云那个小丫头片子都斗不过，我留着你还有什么用？现在就收拾铺盖，给我滚出府去！母亲，你别赶我走，我还有办法。你最好说出点有用的法子。他们的婚事是御赐的，若是把陆昭云逛妓院的丑事传进宫中，那打的可是皇上的脸。太后她最重规矩了，到时候定然不会轻易饶过她的。哼，还算你有点脑子。张牙舞爪下这短手翻翻，安静睡着时，他还挺顺。相爷，嘘，准备一碗暖姜汤，夫人醒了，伺候她立刻喝下。是。我不是在给狗子和陆清雪创造机会，怎么跑到这儿？想起来了，我掉水里了，所以后来他俩到底成没成？怎么浑身乏力啊？难道是昨晚落水之后感冒了？夫人，宫里传来太后懿旨，要您与二夫人午时后入宫觐见。啊！等着瞧吧，待会儿你就死定了。参见太后娘娘。娘娘千岁千岁千岁。陆昭云，你可知罪？臣妇不知所犯何罪，还敢装傻？你私闯如意馆的阿扎氏，以为能瞒过哀家？臣妇去如意馆，其实是为了……事到如今还敢狡辩，没有半分的悔过之心，可见你平日里是何等的放肆！来人，奴才在。这等不知廉耻、秽乱门庭的妇人，按律当杖责40。
八王家庙闭门思过，永世不得出。是。且慢！他竟还把人给带来，是想要落井下石，坐实我的罪名。先进好狠的心啊！臣参见太后。谢相，你怎么来了？这几位是？草民等皆是如意馆之人，也是豫州灾民。豫州去年大旱，颗粒无收，朝廷下拨的赈灾款都被贪官私吞，我等走投无路，实在没办法才卖身。管中日子艰难，若完不成老鸨定下的任务，轻则打骂，重则挨饿所尽，日子苦不堪言。多亏了相府夫人心善，假意与我们周旋，实则是为了接济银钱，助我等脱身回乡啊。夫人与我等清清白白，天地可见啊。他们所言可是实情？岂有此理！竟敢私吞赈灾款，置百姓生死于不顾！张福海，奴才在。速去禀报皇上，就说哀家请他严查豫州赈灾案，务必将贪赃枉法之徒绳之以法。奴才遵旨。你们三个也去吧。谢太后。陆昭云，快起来！都是哀家糊涂，未曾细查，便错怪了你这好孩子，让你受委屈了。太后不必自责，错不在您，而是错在假借您之手，构陷臣妻的幕后之人。陆清雪，你与陆昭云同为姐妹，却心肠歹毒至此，竟敢编造讳言，构陷亲眷，欺瞒哀家，你可知罪？娘娘明鉴，定是陆昭云和那3个人串通，他们一定是在撒谎啊！你的意思是，本相做了伪证了？我来人，把他拖出去掌嘴20，禁足府中思过，无令不得出。娘娘饶命，臣女只是一时糊涂，娘娘开恩啊！娘娘，慢着，这狗贼是要替陆清雪求情，看来还是对他有点感情的。不必再送往相府，直接打回陆府吧。啊！别啊！不，相爷。现在可还觉得本相落井下石？他就是专程来护我的。哀家乏了，你们先回去吧。臣告退。别说，这护短的样子还挺帅。彤彤，你赶快给我开一个防沉迷模式，再这样下去，业务值真是越来越难刷了。陆清雪她明明是全京城男人的理想型，现在怎么就一点都没动心呢？提醒宿主，当前业务值进度为负80%，再不采取行动，系统会立即抹杀你的存在。什么？什么时候的事儿？彤彤，你确定你没算错吗？因昨晚发生无法描述之事，系统短暂宕机，才刚核算出。行，一个陆清雪不行，为了狗命，那就只能用出终极大招。不好了，相爷，夫人把附近各名楼的花魁全赎回家了。他把那些人带回家干什么？说是收了要给您做妾，现在已经在调教了。好一个慷慨大度的当家主，收钱还收上瘾了。动作要领，都记牢了。记住了。小狗贼，听到消息这就迫不及待的赶来了，就知道他顶不住这阵仗。陆昭云，哎，夫君，你准备好体验了吗？开始你们的表演。
简直荒唐！少说着荒唐，别都红到脖子根了，还说不心动？这就是你忙活半日的惊喜。厌恶值加999。口是心非的男人，这厌恶值不就涨回来了？这阵仗哪个正常男人顶得住？我这招果然是绝杀！夫君，妾身懂，妾身都懂，妾身这就识趣的退下，不打扰您和各位美妾春宵一刻啊！谁准你走了？还准？厌恶值都出卖你。夫君，方才不是看得心潮澎湃的吗？有没有一种可能，本相被气得怒火攻心？本相看你最近是闲得发慌，才做出此等荒唐之事。既如此，从明日起，你便将府上近3月的账目重新清算3遍。若是算错1两，便罚1晚不许吃晚饭。夫君，我错了。错哪儿了？错在没有给您订一张能躺下6个人的大床。立刻把他们的人全部请走，否则本相要了他们的命。还有你，若敢再胡乱纳什么美妾，让本翻倍。夫君，不要啊！妾身只是想给这些可怜的姑娘一个家啊！大家闺秀他不要，风流美人也不爱，他到底要闹哪样？等等，一个男人对女人不感兴趣，除了是个断袖之外，就只有一种可能，他支棱不起来了。还！谢晋常年流连于烟花柳巷，身体早早就被掏空，新婚之夜已经是强弩之末，背水一战，更是一蹶不振。如今他面对美女，就像太监逛青楼，有心无力，所以他今天的大发雷霆，简直荒唐！其实啊，是恼羞成怒。彤彤，快帮我查查京城哪家男科医馆最权威？正在为您检索推荐伟盛神医阁，专治各种难言之隐。伟盛神医阁，相传这神医阁的男科圣手徐神医，曾让瘫痪20年的英国公一夜之间重振雄风，夫人喜获8胞胎，自此名声大噪，一个自制的壮阳偏方千金难求。就是这儿啊！这不是谢相的新夫人吗？她怎么到这儿来了？还用问？整个京城谁不知这伟盛神医阁是什么地方？是啊，前些日子还有人在如意馆撞上她呢。看来谢相虽然俊美不凡，但这房事不济的传闻，8成是真的。哎，就是啊。等谢晋之后，我把支棱不起来的事传遍京城，厌恶值还不暴涨。实不相瞒，各位姐姐们，我家夫君他确实是……妹妹莫要伤心，咱们都是同病相怜的好姐妹。不知谢相具体是哪般病症，快先说说，咱们也好互相出出主意。姐姐说的是。奇怪，陆兆云今天没来找我竟反而有些不太习惯。不好了，相爷，夫人他又去哪里闯祸了？他在伟盛神医阁大肆宣扬说您不举。什么？竟严重到如此地步！夫人，完了，今天这把我的厌恶值绝对完了。你怎么来了，夫君？你公务如此繁忙，这种事让妾身来就好了。不过您来都来了，让神医给你把下脉也是好的，也好对症下药嘛。夫君您放心，不管这病能不能治好，妾身永远同您站在一处。你若是呢低垂软榻的杨柳，那妾身便是拂过杨柳的清风。怎么样？身为男人的尊严被狠狠践踏，是不是感觉非常非常讨厌我？陆昭瑜，夫君，走。
本相看你是活腻了。完了，玩错了，他该不会要提前投诉我吧？好恩爱啊！夫君，妾身只是想让你重振雄风，没想到伤到了您的自尊心。重振雄风，本相的实力，你不是最清楚吗？我就是太清楚了，新婚次日，你连腰都直不起。那晚你喝醉了，把本相迷晕，养了我整整1夜。还有这种事？我说的不是那一次。那还有哪次？夫人是忘了尉迟那夜，本相犹记得。那晚之后，你腰酸腿软，浑身酸痛了3日。原来是因，可我什么都不记得了。若忘了，夫君帮你好好重温一次。夫君，现在天还没黑，白日许不太好吧？现在知道害羞了。萧远，何事？陛下命令严查豫州灾引案，今日查抄贪官家产，需要您亲临监察。知道了。抄贪官家，这不是谢晋人生第2大计吗？居然这么快来！第2计，你同本相一同前去。啊？哟。这狗贼去哪儿都要把我给带着，难不成是想故意秀恩爱，做出他不行的流言？造孽！萧远，这是罪臣张大年家中的老弱妇孺，请问该如何处置？按律当杀。不能杀，全都是老弱妇孺。这狗贼真就这么冷酷无情，这都下得去手？杀！是。完了，这可是人主里的大客，这些人全是无辜的。谢晋只要一动手，沈燕青马上就会跳出来抓他把柄，参他行事刚愎，不留余地。此案证据确凿，仅由皇上派专人清查核验，他为何认定我会叛族？沈燕青又是从何得知叛族案的消息？慢着！阶下留人！沈大人这么快就官复原职，刚出来没几天，又着急前来送死。别冲动啊，男主哥！现在的你，除了男主光环，跟咱大反派比，那还啥都差得远啊！下官既持官录，又查出谢相大人误判此案，即将滥杀无辜，岂能坐视不理？证据呢？若非谢相欲行不义，这些老弱何至于跪地磕头求饶？我等跪拜，是因谢大人还我清白，恩准重批此案。那他方才举刀又是为何？当然是为了给他们解绑。我刚刚就说让你别冲动了。厌恶值加999。哎，这就是男主光环吗？让我蹭到了，站在这儿我就能涨厌恶值。官场不是戏场，沈大人若这么爱演，不如回家自己搭个戏台子，不要总在本相面前跳脚，浪费本相时间。哎呀，男主哥道行尚浅啊！男主哥只是想当个好人而已，
这谢晋说话也太多了。今日念你随本相一起例行公务，打击到他积极性怎么办？不行，我得安慰他两句。先前无病乱投医之举，本相可以既往不咎。沈大人，你也别灰心啊，你只是眼神不好，心还是好的。神呢？任务值加9999，报上这么多，果然主角光环诚不欺环呀！我怎么突然有种不祥的预感？相爷，马车到了。伸手不打笑脸人，我先舔上去再说。夫君，好端端的怎么又气成这样？哎呀，夫君，你可千万别误会啊！我只是怕沈燕青又记恨你，以后会报复你，这才开解了他两句。你确定不是见他装可怜，动了恻隐之心？夫君胡说什么呢？妾身怎么会是那种人呢？妾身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夫君。不劳夫人费心，本相从不怕得罪人，更不惧遭人记恨。夫君说的是，夫君智勇双全，会心通窍，料事无神，又怎么会受沈燕青的威胁呢？是妾身妇人之见，多虑了。你知道就好。不用，等大结局看你被天命之子干趴的时候，还能不能这么嚣张？最近是我滤镜太厚了吗？怎么生气的样子也这么帅？清醒一点，陆昭云，这是要你命的阎王！他分明对我有意，却因畏惧那所谓的死局一才逃避。沈燕青屡次与我作对，被贬2次还能官复原职，背后定有依仗，又或者真是他口中天命之子，得了老天眷顾，在他眼中，我终究抵不过那所谓的天命了。谢晋，你个活阎王，居然让我来给母鸡做心理辅导！既然夫人这么擅长开导别人，后院有一只心情郁结的鸡下不了蛋，就交给你了。今日这只鸡若还不下蛋，夫人也就不必用膳就寝了。这都2个小时了，我连母鸡的产后护理都研究透了，这鸡怎么就不下蛋呢？真是个傻子，公鸡母鸡都分不清。我不过是跟沈燕青说了几句话，怎么就突然那么厌恶我？等等，他那么找我，说明他很在意我和沈燕青接触，该不会他是吃醋了吧？自作多情。这活阎王喜不喜欢女人都还是未解之谜呢，这一定是反派和男主之间的天生对比。所以只要我和沈燕青接触，厌恶值就会暴涨。这回总算是被我找到刷分的捷径，天才，我真是个天才啊！夫人这种情况是不是得请个高人来看看啊？你懂什么？咱相爷就好这一口。背后议论主子，你们脑袋不要了？我真是个天才啊！我得验证一下我的猜想。夫君回来了，来，快坐下。夫君今天累不累？可不可以啊？今日这般殷勤，妾身是心疼夫君操劳，就像今日沈燕青之事，妾身后来细想，任务值加50，其实沈大人他任务值加99。果然，你似乎很开心呢。
夫人对沈燕青，倒还真是念念不忘。妾身是在反省，今日确实不该与他多说。今日那母鸡可下蛋了？这个，妾身觉得当务之急还是……看来夫人是没把为夫的话放在心上。夫君，我。看来夫人精力充沛到四处关心他人，不如好好照顾一下夫君。夫君想要做什么？好好教教你何为安分守己。你们装睡也不愿与我亲近。睡吧。幸亏姐装睡装得快，不然肯定又得几天下不来床，多耽误事儿。心跳怎么这么快？哎，正事要紧。现在猜想已经验证了，那看来得想办法尽快和沈燕青搭上话，交上朋友。按照原著的说法，沈燕青每个月初一都会去静心寺抄经。只要我想办法跟他来一场偶遇。静心寺，对，你命令属下调查他背后的力量。我们的人暗中跟了他许久，发现他每月初一便去那里，对外说是抄经静心，实际上是与朝中势力勾结。看来这位索命的天命之子背后果然有异状。明日初一，本相亲自去静心寺一探究竟。是。陆少羽，既然你认定我会说，那便让你看看谁才是最后的赢家。等会儿见了沈燕青，就跟他假装偶遇，再聊聊诗词歌赋、人生理想，姐就不信套不了近乎。少爷，是夫人，她怎么会在这里？她本事大得很，跑到此处定是冲着沈燕青来的。要不要去请她离开？不必，让她好好看看，她心目中的正人君子究竟是什么模样。东西都做好了。夏国工匠的手艺，足以以假乱真。谢晋啊，谢晋，之前我栽赃你，陷害你，次次都让你侥幸逃脱，这次定要让你坐实通敌卖国的罪名。什么？谢晋那些罪名全是沈燕青栽赃的，连原书结局他株连九族的通敌大罪也是。那我梦里被谢晋捅死，岂不也是沈燕青的锅？彤彤，他不是天命之子吗？人设三观塌成这样，真的没关系吗？宿主认知偏差警告：因权倾天下反派谢晋逃脱多次核心剧情，此剧情唯新添加。反派谢晋必须走向覆灭，男主沈燕青必须登顶，此乃世界运行之基石。你的任务是维护剧情基石，而非质疑。维护剧情，所以你根本不是放我回家的系统，你是个世界剧情意志本身。你怕谢晋脱离你的控制，执行任务，刷满任务值，让他重归命定轨迹，这是你唯一的生路啊！你的意思是，刷满任务值，完成任务，其实就是变相的把谢晋往死路上逼。发现沈燕青真面目，反应这么大，好戏还在后头，这就受不了了。只是，那相府向来守卫森严，这东西该让谁送到相府去？这不是有现成的人选吗？谢夫人，你还打算在那儿藏到什么时候？站住！
巧啊，沈大人，我就是路过，什么都没听见，我这就走，不打扰你们了啊。少爷，不必了，且看他会如何选择。大哥，我求你别杀我，我什么都愿意做，上刀山，下火海，赶倒屠敌都在所不辞。就这令牌是吧？我今晚就把它放到谢晋枕头底下。我们还什么都没说，他怎么就……早就听闻谢夫人胆小如鼠，贪生怕死，今日一见，果真是名不虚传呢。没出息的东西，回去再收拾你。既然谢夫人如此识时务，那就服下这个，以示诚意。事成之后，自会给你解药。不愿？那你方才说的那些话，是在骗我了？我吃，我吃。我吃你个大头鬼啊！吃！你对我做了什么？这是几人特制独门防狼瘫软散，怎么样？药效够劲吧？果然是个小骗子，怪会演戏。贱人，你竟敢耍我！什么狗屁大男主，亏我还想跟你交朋友，原来你一肚子坏水，骗姐给你当了这么久的事业粉，今天姐就要狠狠脱粉回踩。算你有点脑子，知道及时行动。少爷，我们要不要去？且让他玩得尽兴，你速去安排，按照计划进行。真是一场酣畅淋漓的自由搏击呀，打得这手都酸了。今天就先到这儿吧。还是尽快把这个给谢晋送过去，免得再有什么意外。这个时候还不忘担心白相，看来在他心里我还是有些分量。要是此事被谢晋知道，我必死无疑。陆朝云，小心！谢晋，谢晋，你怎么样，谢晋？少爷，拿下那两个逆贼！是。这些伤有毒，必须立刻施救。夫人，我先带相爷先行一步。快！怎么会这样？燕无知长了那么多，他应该讨厌我才对，怎么会为了救我不顾性命？关住他！彤彤，谢晋他会没事的，对吧？他可是大反派啊！无助根本没有他给人挡箭这一出，石延青也提前被抓，剧情全乱套。他要是现在死了怎么办？快止血！你倒是出个声啊，哪怕电我一下都好。你别死！此毒凶险异常，能诱发心悸，瞬息夺命。幸而大人及时服下老衲的护心丹，如今才能施针压制毒性。若在晚上一刻，
只怕性命难保啊！多谢大师。先生的当真歹毒，还好相爷吉人天相，以后万不可再以身犯险。老衲与谢施主相识数载，也好奇是何等紧要之人，能让你甘愿受这一剑，性命相护。她是我的妻子，当时情急，来不及权衡。阿弥陀佛，一念执着可抵万般劫难。谢施主此举已非智计可衡，乃是本能。本能？我谢晋步步为营，何时做过这等赔本的买卖？留着他分明只为窥探天机，可见他越线，脑中竟一片空白。这蠢女人，何时竟比我的命还重要了？相爷，沈燕青与那黑衣人现已关押在府衙大楼中，下一步该如何处置？沈燕青敢这么大胆，幕后定有主使。对外就说我毒发仍未醒，还在昏迷中，因他背后之人主动出手。相爷是想将计就计。那夫人那边，她昨夜在禅院外守了一夜，任谁劝都不肯歇息。他怕是吓坏了，吩咐后厨准备些安神的膳食，就说是寺里的一点心意。他多嘴，藏不住事，会把计划周全，连他一并瞒着。有劳大师了。老衲明白。相爷还没醒吗？让我进去。大师，他为什么还没醒？夫人，谢施主所中之毒太过霸道，能不能醒来，全凭他自身的造化。谢晋，你别吓我呀！只要你醒过了，我保证我以后再也不气你了。我只想刷业务值，可我从来没想过刷那个鬼东西会让你真的出事。这蠢女人，恍然为了那什么厌恶之花样百出，术前竟会为我落泪，以我伤心至此。你可千万不能死啊！你死了，我不就成寡妇了？我以后就都回不了家了呀！阿弥陀佛。给你挡了一劫，以为能瞧见你藏着的真心，原来是把自己成了寡妇。14，我刚刚怎么好像看到相爷他手动了？夫人看错了，是属下在为相爷活动筋骨，以防血脉不通。相爷他一定会醒的，我这就去找救他的法子。好你个谢晋，真当我傻？明明醒了还装昏迷骗我的眼泪，害我哭得这么伤心。不对，沈燕青的同伙，不动手躲在暗处监视，是来确认谢晋死活的。难怪谢晋要周月，如果被发现，恐怕还会推动原著剧情的死局。看在他给我挡箭的份上，那我就配合把戏演足了。不知，大师说你没救了，但是人儿不信命，人儿一定会想办法把你给救回来的。幸亏姐居安思危，害怕这地方医疗条件不行，提前收集了不少补给，让姐来找找什么法子可以解毒。这般认真，一点心声也听不见，还真是不习惯。腿都僵了，他难不成找不到法子，就一直困着本香？这是要救我还是想死的更快呀？13去哪了？就由着他胡闹吗？罢了，看着他一心想救本香的份上，再忍忍吧。找到了，这本记事解毒方上说，搭配这个方法药浴，可通经排毒。可算是找到了。府君，
妾身这就来救你。我怎么有种不好的预感？夫君放心，这药浴可花了大价钱，用的都是名贵药材，定能帮你解毒。监视的人又来了，还挺谨慎啊。看来上次还没彻底相信谢晋是真的昏迷不醒，这次我得下点猛药，才能骗过他。原来他早知我在庄园，故意折腾我。我故意支开13，沈燕青背后的人果然派了眼线探查，且配合他演下去。探查你一向不按常理出牌，这就不要太胡来。这女人不会是想谋杀亲夫，继承家产吧？陆朝云，为了证明本相阴沉，你还真下得去脚？看来腿法还是差了点儿，还想着能让他正面朝上。本相都快淹死了，你居然还有空研究腿法？哎，怎么脸色这么差啊？这怎么没反应啊？该不会是死了吧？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该不会真溺水了吧？谋害不成，还咒本相死，若非有人盯着，本相立刻就让你……他终究是为了救我。脸怎么这么红啊？呼吸也这么急，难道是觉得气血太足了，连渡的气都这么带劲？幸亏他没那么聪明。看来昏迷着泡药浴他还是不行，得想个别的法子。他又想做什么？这记事解毒方上说，针灸也可以排毒。谢姐，我也不想扎你，可那黑衣人还不走，我也实在是没招了。但凡你一开始就不要折腾，让我安静躺在床上啊！夫君放心，妾身会很温柔的，绝对不会弄疼你的。陆朝雨，陆朝雨，事成之后，本相绝对不会轻饶了你。这怎么全身都扎遍了，象牙还是不行啊？难道又失败啦？这谢晋真是废人，这样都没反应，我得立刻去回禀主上。终于走了，还好谢晋能忍。等等，谢晋该不会真的被我扎坏了吧？啊！坏了，呼吸怎么这么弱？大师，救命啊！被他这几番折腾，也算是歪打正着，骗过了探子。还好我忍到最后，谁想他大概是真以为我出事了。相爷，你没事吧？你再晚来一步，怕是要给本相收尸了。属下知错，审讯沈燕青耽搁了，他嘴硬得很，他是笃定背后之人会救他出去。哦，那就让他好好等着，本相倒要看看谁敢从我眼皮底下救人。是。阿弥陀佛，谢施主心脉交之前更为微弱，老衲也无能为力。禅院清苦，不利休养，不如就让他回相府静养，晚午再折腾他了。大师，真没办法了吗？难不成是被我彻底折腾坏了？谢晋，你听着，你要是真敢出事，我就……
我就守着你的万贯家财，每天锦衣玉食，再养10个8个面首，在相府做个快活寡妇。想得到美。夫人，使不得，相爷吉人天相，说不定明天就醒了呢。你们都出去吧，我想一个人陪陪他。阿弥陀佛。谢姐，对不起，我原本只是想做戏骗过那些探子，没想到作假成真，真害了你。这回看来是真为我伤心了。我原以为我只是怕任务完不成，回不了家，现在我才发现，我只是怕你再也醒不过来了。他终于承认了，心里是有本相的。都怪你，长这么好看干嘛？娶我干嘛？对我那么好干嘛？天天在我面前晃，勾引我干嘛？现在好了，害我喜欢上你了，你用生命救我，你当时存心让我为你难过，都怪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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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初恋，我才刚对你从黑转粉，你怎么就死了呀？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可你这个人是大爱变爱了吧？3日内，幕后之人再无动作，你就去狱中杀了沈燕青。相爷，为何突然改变主意？留着沈燕青，岂不是更容易引蛇出洞？沈燕青一死，幕后之人必定会认为他已经招供，没有利用价值，届时必会自乱阵脚，露出破绽。可若对方迟迟按兵不动，我们岂非白白损失了沈燕青这条线索？本相自有计较，去办。相爷向来谋定后动，此次为何如此急切，行此险招？是。陛下，经属下多日暗中调查，谢相确已病入膏肓，昏迷不醒。其夫人为救他，几番病急乱投医，似已被逼疯。谢相恐怕真的是回天乏术了。回天乏术，沈燕青虽办事不力，倒也算误打误撞去了朕一块心病。只是谢晋此人心思深沉，不得不防啊。传朕旨意，谢相中毒，朕心甚忧，着太医院院士张太医即刻前往相府诊治。告诉他，若治不好谢爱卿，他便不必再回太医院。遵旨。谢晋啊，谢晋，你替朕平藩镇，除外戚，满朝文武皆惧你，功高震主。如今该除的都已经除掉了，你这把刀锋芒太盛，若不折断，恐怕会失主啊。太医，我家夫君他还有的救吗？谢相脉象虚悬微弱，如风中残烛，恐已是回天乏术。夫人需早做准备。连太医院也没办法了吗？这个世界的顶级医疗资源都救不了。谢施主，只需将这颗绝脉丹服下，便能暂时呈现脉象悬弱、油尽灯枯之态，足以以假乱真。相爷这么瞒着夫人，后面收得了场吗？夫人莫忧，幸儿下官有一祖传妙方，此方或可延命数日。夫人且按方抓药吧。多谢太医。这要是搁在现代，已经算是2院院士给出的顶级治疗方案了，希望能有效吧。现代院士，这些怪词都来自他心心念念想回之处。13，你把这药方拿去给相爷抓药。请。这药方表面看毫无问题，用的皆是名贵药材，但对脉象虚悬微弱者而言，却是致命的毒药，必会加速气血衰竭。张太医这是想置项羽于死地。他哪有这个胆子？
他不过是把听命行事的刀。相爷是说功力那位？这些年若不是相爷您处处扶持，如今竟这般恩将仇报。鸟尽弓藏，古今皆然，意料之中。你盯紧宫里，若有异动，随时来报。他若还是执迷不悟，本相不介意那个位子换个人坐。是，属下这就去处理掉这毒方。不急，照常煎药。相爷，这是为何？我还得再昏迷几日，你们也好多些时日暗中筹谋。那些恨不得杀我后快的人，也好多高兴几日。属下明白。夫人不好了，西园来人说老爷病危了，闹着非要您过去不可。才刚回来，早不病晚不病，偏偏挑这个时候，一定是听说谢晋出事，特来作妖。来了来了，夫人老爷！哎呦，哎呦，哎呀，老爷！哎呦，哎呦！听说您身子不适，我已命人去请大夫。不必兴师动众，老夫这是心病啊！一想起我静儿生死未卜，我这家业还要盘我，我这心里……老爷，爹，您别急，大哥走了，这不是还有我吗？这个家总得有人担呀。哎呦，云儿，你爹真是忧思过度，继而昏迷，府中上下人心惶惶，这没个主心骨，可怎么办呀？陆朝云，大哥是为你挡箭才出事情的，你就是个扫把星。现在我大哥倒了，这相府库房的钥匙，你还不赶紧给我救出来？谢子月，你除了盯着库房还会干什么？夫君如今还没有出事，你就急着夺权，做梦！云儿，你怎么说话的？静儿如今昏迷不醒，我这个做娘的心都要碎了呀！好家伙，在这唱三黄呢，一个装病，一个唱白脸，一个想摘桃子。交给谢子月，他之前赌钱输掉的8000两账都还没平，要是让他涨价，怕是相府的地基都得被搬去赌坊。你血口喷人！你个屠夫，我要不是为了救你，何至于此？你克了我儿，还要霸占我家业！今天你要么交出掌家权，去佛堂给静儿祈福，要么我就带我儿休了你。除了休我，就不能有点新鲜的招？哟，静儿昏迷，这回可没人能护得住你。看来您这病这就好了，嗓门比我都大。夫君舍命救我，正说明我们夫妻情深。您不去揪心下毒的元凶，反倒在这里急着欺负他的发妻，抢夺他辛苦挣下的家业。就算不是亲生，这爹当的也太牲口了。放肆！放肆！怎么跟长辈说话呢你？爹，别跟他废话，先把库房钥匙抢过来。还跟企鹅摘豆！救我！我看你们就是吃太饱闲的，没这个脑子，还要跟企鹅摘豆。再跟我闹，我鸡毛掸子伺候！你简直是反了天了！来人，把他给我按住！今天这掌家权，你是交也得交，不交也得交。大意了，低级的宅斗往往就是这样简单粗暴啊！给我搜身，把库房钥匙交出来！本相不过静养几日，你别联手欺我夫人，真当本相死了！世界，你醒了，你终于醒了，我都担心死了。你要是再不醒，我们就一个要被扔佛堂，一个要被扔出府了。好了，暂时还死不了。您看，
您这心病是不是一下子就好了大半？我们相爷可比那千年老参管用多了。朝云是我夫人，是这相府唯一女主人，说的话便是这相府规矩。今日你的所作所为，太令人失望了。静儿，误会呀，误会呀，都是误会，误会。父亲既然身体不适，那您便留在这院中侍疾，没有本相的命，不得踏出半步。大哥，那我外面的赌债……弟弟不必担心，阿嫂自有办法。正好前几日府上的分工闪了腰，正缺人，不如就由你去盯上，工钱日结，待遇丰厚，正好可以还清你的赌债，也能强身健体，一举两得。你就依夫人的。杀人诛心还得是夫人，这些麻烦夫人分明自己也能解决，可相爷却未按计划继续装婚，急匆匆赶来，生怕他受了半分屈辱。看来夫人这是彻底走进相爷心里了。13，盯着二公子，即刻上供。是。二公子，请吧。母亲，子月，儿啊！夫人，我们也回去吧。等等，方才人多口杂，还没来得及问，夫君你怎么突然就醒了？夫人，神了！你前2天是按卑职去见张太医新开的方子，相爷服下之后，突然吐出一口黑血，然后就这么醒了。您说神不神？真的？真的。不愧是太医院的院手，这医术就是高明。谢姐，你能醒过来，真是太好了。夫人这几日为我劳心伤神，又是药浴又是针灸的，辛苦了。不管你想要什么补偿，只要本相有的，通通给你，也算是对我满你的补偿。泡药浴的事，我连13都没说，夫君刚醒，就知道得如此清楚。果然，之前你是故意装昏迷骗我。夫人聪慧，既已察觉，那本相便不再隐瞒，是为了引出沈燕青背后之人出手，才出此下策。所以，你一直都是醒着的。那次针灸之后，我说的所有的话，你也都听到了。天啊，好社死啊！我第一次表白居然……夫人，该不会生气了吧？夫君为大局甘愿溺水，忍浑身针扎之苦，妾身不过是真情实感，以为夫君出事，小小的哭了那么几回，又怎会生气呢？骗我2次，谢姐，你今晚睡觉最好给姐睁一只眼，不然我可不敢保证会不会半夜想掐死你。好了，别生气了，我知道错了，不管你要做什么，还是要什么补偿，都依你。什么补偿都可以。自从上次谢晋受伤后，系统就突然不搭理我，没人催我刷厌恶值，我做点自己想做的，不过分吧？你什么你？不是说想做什么都可以吗？今晚我就原谅你了。之前又不是没亲过，只是这次心怎么这么快？陆朝云，你这是昏了头了，居然失蛇！剧情跟原著完全不同，系统也失联。如果他不再出现，说不定我可以好好跟谢晋谈一场恋爱呢。冷静，谢晋即定的命运跟我息息相关，他死我也会死，系统随时都可能上线。居然还敢有这么危险的想法，你是不想回家了吗？
那所谓的天命之子已死在狱中，我乃当朝丞相，万人之上，如今世上唯有一人能影响我命运。你我若真心灵相连，我便先彻底清除这个隐患。爱卿，婶婶错了，都是朕一时糊涂，都是那个沈燕青教唆朕才动了杀心，犯下大错。朕这就下旨把他抓起来治罪。陛下可知为何藩镇魏朕，外戚拒朕？不是因为这道皇家圣旨，也不是因为这块镇国玉玺，是因为北境30万将士只任谢字帅旗，是因为江南7州的百姓依然记得当年是谁开仓赈灾。朕明白，朕明白。臣这把刀既能安天下，也能清君侧。当然，陛下要拟圣旨，朕久感朝政繁琐，又因体弱多病，难理朝政。即日起，禅位于七皇子萧景明，新帝年幼，特命谢晋为摄政王，总揽国事。陛下放心，这万里江山，臣会替萧家守得海晏河清。这才叫权倾天下呀！手眼通天，连皇帝都能说换就换。那个姓沈的哪里比得上他一根头发？七皇子天资聪颖，品性纯良，不像其他皇子，继承了陛下的懦弱与无能。只因他的母亲是一位普通宫女，一直不得圣心，这才被埋没。本相有信心，将他培养成为一位为国为民的明君。奇怪，现在这个剧情跟原著已经完全偏离。要是按照以往，系统不得跳脚啊！怎么还是一点反应都没有？难道这就这么消失了？那我还怎么回家啊？外部威胁因素已清除，他口中那个系统似乎也因为某些原因就会出现。他无需再做鹦鹉之任务气我，那是不是只要我与他心中有足够分量，他便不会一心念着回家了？什么事情啊？这么神神秘秘的？夫人进去就知道了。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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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为美色所迷惑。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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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被美色所迷惑。夫人找我有什么事啊？特命人备了这一桌，都是夫人平日里最爱吃的名菜，给夫人赔罪。夫君何必如此？我都说了我没生气，不过这饭菜确实是香啊。夫人请。喝酒那可不行，我酒品不好，到时候兽性大发怎么办？酒就不用喝了吧。夫人不喝，那便是没有原谅我。我喝还不行吗？喝一杯应该没事。这样可以了吧？可以。他怎么笑得这么勾人？夫人，
夫人，你醉了，好好休息吧。你不许走，你不许走。只要你不走，我便不会走。那要是我走了呢？有一天我消失了，你会去找我吗？只要我想留，谁也带不走你。夫人，醒了。陆兆云这个没出息的大丧民，说好保持距离，怎么变成负距离了？很像昨晚的表现，夫人可还满意？夫君实力强悍，妾身佩服佩服。那夫人，我们要不要再来一次？谢晋，你就拿这个考验干部啊？警告！警告！世界线发生不可逆偏移，核心反派谢晋黑暗祭奠命运死亡，反而权倾朝野，即将位极人臣，世界基础动摇，现启动抹杀程序。倒计时，10、9。彤彤，同事一场，一段日子不见，你怎么上来就要我狗命啊？检测到目标对象对宿主爱意深重，厌恶值有难回正，宿主任务失败，自动触发抹杀程序。你怎么了？难道就因为姐被把持住，跟他睡了一觉，现在把自己给睡死了？亲密仅作为情感表达手段，系统评估的是心理数据。抹杀程序启动，6、5。等一下，宿主还有什么遗言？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我年纪轻轻，大好年华，美男在怀，家产过亿，实在是有点舍不得死了。现目标对象在宿主作用力下彻底摆脱了原本的悲惨命运，现在唯一的方法只有重置剧情，使目标重回既定命运轨迹，宿主会有一线生机。让谢晋重回既定的命运轨迹，我才能有一线生机。可他好不容易才摆脱注定的悲剧结局，一切重来，那他所有的努力和抗争，不都成了一场空？反正被谢晋捅死也是死，为了救他也是死，结局都一样。彤彤，你干脆抹杀我好了。我愿意重回既定的命运。你刚刚说什么？我说，我愿意走向那注定的悲剧结局，还你一线生机。你能听到我心里在想什么？是，从百花楼你在心里骂我是狗贼的时候，便听见了。你为了刷鹦鹉吃亏气，我也知道。对不起，我一开始接近只是为了刷满厌恶值回家，可我不知道那所谓的任务竟然是把你往死路上逼。其实我其实你一点都不讨厌我，还很喜欢我。我也是。所以就算回到既定的命运，我也想跟你留在这世界。你在胡说什么呀？系统会当真的？你知道自己的命运里你是什么下场吗？你会死得很惨。也不要你为我这样，大不了我就被抹杀。那你告诉我，那所谓既定的命运里，究竟是何下场？你会被沈燕青诬陷，通敌叛国，身败名裂，株连九族，最后因为意图谋反，被万箭穿心。这还不够惨吗？ 3、
听着，说他因改变我命运而死，我谢晋自愿重归那万劫不复的结局。你疯了！你不是权臣吗？最后权衡利弊了，你已经为我挡了一劫，我宁愿把这一命还给你，也不许你再为我以身犯险。一个平日里最贪生怕死的胆小鬼，竟甘愿为我赴死，我怎么舍得？指令接收，重新评估。目标人物谢晋自愿放弃现有命运，回归原始轨迹，抹杀程序暂停。什么情况？我不是完成任务了吗？怎么被传送到原神被杀的剧情杀现场啊？来了，剧情杀，上来就要拿剑捅死我了！你别过来啊！陆兆云，你别过来啊！夫人，这次我留情了，没有屠侯府满门。你看，只要你留在这世界，我就一定会再次找到你。检测到当前任务目标，业务值负100%，任务失败。谢谢，你还记得？当然，虽然尽力乏味，但你脑中那东西一定很满意我如今的境遇。你一个人都经历了一遍，都怪这破系统效率太高了，我都没准备好就重置了。幸好你还记得，不然我岂不是当场祭天？如今相府已被包围，我带你出去。好，所以现在是直接走大结局剧情吗？那岂不就是相府灭门？罪臣谢晋，意图谋反，通敌叛国，证据确凿。大理寺少卿沈燕青奉旨捉拿，违抗者，格杀勿论。这货居然又出来蹦跶了。哦，对，现在回归原著，谢晋成了功败垂成的大反派，而沈燕青才是权倾天下里笑到最后的人。叫你别冲动了。现在好了，咱们俩得一起死了。重来之后，沈燕青被我杀了3次，如今竟还能再次出现，天命难违吗？所以庄云才觉得我没有赢的可能，被迫说那股力量过线，完成所谓的任务。沈少卿口中的证据确凿，本相倒要看看究竟是何证据。我就是证人，我能证明哥哥有谋反之心。哥哥他私藏龙袍，在他房间里面，我可以带你们去找。这个韩武不去挑粪，来这里当什么教授？居然还敢举报谢晋诛九族的大罪，还能少得了他不成？来人，立刻搜查相府卧房，务必找出证物。是。大人，东西找到了，这是在相爷卧房的暗格里搜出来的。不是通敌叛国的罪证吗？怎么改藏龙袍了？物证在此，心想你还有何话可说？果然，最高端的权谋，往往只需要这么朴实无华的老套手段，就能置人于万劫不复。要不，咱们现在还是跪下，给他们磕几个响头吧。说不定对方觉得我们认错态度好，给咱们留个全尸什么的。证据，沈少卿不妨好好看看，
你手里到底是什么东西？那下官今日就让谢相死个明白。这怎么是戏袍？本相好戏曲，藏件戏袍也犯法。邵清平一面之词，便带兵包围了相府，实属荒唐。没被吓到吧？注定必死的结局，就这，不愧是权臣，有的是手段和力气，能改命一次，就能改第二次。不对，怎么会这样？我明明按你说的放了龙袍。来人，谢子越污蔑大理寺少卿，将他押入天牢，严加审问。哥，我错了，救我哥！哥，我真的错了，我真错了，不要我哥，救救我！谢信，你权倾朝野，架空陛下，狼子野心，路人皆知。今日我是奉陛下之命，诛杀乱臣贼子。原来是欲加之罪，看来无论今日这里搜出什么，你们都不会放过本相。哼！我看谁敢碰他！罪臣拒捕，格杀勿论。怕吗？不怕，大不了一死，你再找到我就是。放箭！谢谢。别怕，这本就是我的命运。你也知道，上天早就安排好的，躲不掉。检测到关键节点，目标人物谢晋生命体征消失，反派命运轨迹已回归，世界线稳定。执行者入招营，任务终结，系统解除绑定，祝你新生。好，哎呀，真好，真不错呀。话说这前摄政王谢晋，想当年他可是权倾朝野，何等风光，但最终却因为通敌叛国的诬告罪名，落得了个万箭穿心的下场。齐夫人陆氏亦随他香消玉殒，想来真是令人唏嘘呀。你们可听说了？当年构陷谢相那位沈御史，前日被抄家问斩了，报应。这厮才是真奸佞，残害忠良，如今报应不爽。自七皇子登基，罢黜奸佞，肃清朝纲，如今推行的新政也处处都是谢相当年的主张，减赋税、修水利、开商路，这才是真正的为民造福。只要百姓过得好，谁还在意史书怎么写？谢相在咱们心里永远是这个。听说了吗？沈燕青被抄家问斩了。谁能想到，已死的摄政王背地里竟成了七皇子最倚重的帝师？如今边情大白，暗中推行的新政受万民敬仰。以后在史书上，你依旧是功在千秋的一代名臣。夫人，你何必拿我打趣呢？虚名罢了。毕竟，我都是死过一次的人了。赵云，此法虽凶险，但我已筹谋许久，唯有真正的死一次，方能骗过你那脑中之物，还你我真正的自由。你可愿信我？只是要委屈你了。陪
陪我隐姓埋名，过着清贫日子。怎么会委屈呢？重要的是我们在一起，活得自在痛快。这不比到画本子里按部就班的纸片人有意思多了。夫人说的是，